中研院的研究著作奖，今年15个研究的得奖作品当中，包括了清大人类所副教授黄倩玉，他所研究的瓷器如何从台湾出发到国际。从台湾到国际，瓷器能够从一个地区性的佛教团体发展成为全球性的非政府组织，人类学学者进行长期的观察和研究，推敲出其中关键。谈运动就是基本上瓷器它是一个集体的行动这样，那所以运动它本身它一方面它是一个集体的行动，另外一方面它本来就是还有提出一些新的概念。属于瓷器的新概念是指着瓷器之功走出了传统佛教独善其身的框架，用实际行动关怀社区，而能够发展成为不分宗教的国际性人道救援慈善团体，组织领导人的感召力是最重要的核心。正言法师他的个人领导感召力，那可以结合现代的各层次的组织，而且发展成大型的组织。那事实上呢，他的情感的连接会继续的维持。全球化的佛教团体吸引了人类学学者进行研究，更获得了今年中研院年轻学者研究著作奖的肯定。大爱新闻陈维、杨维纯台北报道。